来吧，窝头。美艳，过来捡窝头来呀！这一缸啊，蒸一下蒸一缸啊。猴子，哎，这不是我包的糖饺吗？糖夹带肉馅的吗？你看，快妞妞赶紧吃去，找地吃去，妞妞，快去找地吃去。这，他偷走一个。他换楼了，专门换楼，打架，换楼过来。给你，去吧，够吃了啊，一个。给他们几个，老四。这有粮呢，雷霆叼一个。你给他扔整个的，他自己咬，让他给吞了。对，好，够了，够了，够了，足够。对，整一个他自己咬，他雷霆咬多好看。对。对，慢慢嚼吃吧。你看他走一个叼一个，走一个，别咬手啊。来，对，来，哎，这多好玩啊！来，啊，对，来，哎，好，这合理吧？哎，叼一个走一个，叼一个走，过来来。这叼完那啥，来，给扔这块几个。过来，有不敢过来。咬完了，扔的，沉底儿。你那会儿地下好几个了。你看有捡着就跑了。这个，来，给，这儿了。对，这他们就够吃了。你扔这儿，他自己捡就够了。对，这就都能吃着了哈，都吃着了，一人一个。他留几个，他自己过来一捡，啊，叼就走了。叼大的。对，哎，叼一个走了啊，他俩叼一个，走了，这儿。哎，叼一个走了，哎，这多好啊，是吧？一个都不打架。哎，对。还有，来过来。不好吃啊，人都抢不着，完你也搁那不爱吃，你是大姑娘啊，不能咬动。来，过来，二声。这么累啊？不对，一个。手工喂呗。别咬手啊！喂一个走一个。哎，要不然咱往里倒行不行？往里倒一人一个，再你就捧10来个。往里倒吧，怎么能让他不打架？好，关门。好。哎呦，没等到呢，全抢了。哎，还得抢一个就走了，抢个就走了。啊，抢个走了，给大家抢一个。这，啊，好，抢个走。哎，好，都有。
大狗啊！这个雕踩出去了，够吃了，够吃了。不吃了。这不好咬。你。那珍妮搁那扒着盆啊。哎呀，看咱家第一啊。第一，在这里老生猛啊，跟谁有干？他是不吃东西行，一吃东西你得减肥了。第一。快，好。动不动再来呀。到这儿去。大圣能吃5个都吃不饱，咬手啊！闹闹！二生，你刚才不吃好几个了吗？二生好看，他俩都好看。嗯。二生，你是不是傻？吃饱了。你走吧，上面那狗等着呢。过来，来 ，Q 锅。这两槽挺扛吃啊，这一个里边得100多个。全是肉香味儿。第二锅做的好，肉多，玉米面多。这个还得玉米面多点，白面少点。哎呀，这得了，看珍妮，哎呀妈呀，快分了，老师。来，这咬手啊，不得一人一个给它分了开就好了，都能捡着。往地倒得了。来，等会儿里头。来里头的，你收着。这叼了就走了，我还能吃几个？去大远，你挑完了你拿走。快走吧。好吃吗，西子？我给你掰着吃，这是全肉。可以拿自己咬着玩吧。再拿2个，都给你了，就1个。不知道吃哪个了，月月。他们吃老多了，珍妮。走吧，我赶紧走。这老18里面又有肉段又有啥的，还不吃啊？哎，你把这肉段别给他吃了，这是他送他这个来的一个主人给的肉段。这狗咋回事啊？啊，还埋呢，他不吃给埋呢，搁那。这狗是新接收来的，啊？啥意思啊？埋起来了，给肉段。
哎呦，还要抢啊！老18还不吃呢，走吧，不吃别给他了。再给我2个别的的他俩那边。不够。那边的。哎呦，太漂亮了！这简直了！功夫不负有心人呐，这长得太漂亮了。马上完事了吧？今天完事了吧？完事。